自妖花一摆用大管头甲伸手创造天地，在日里无一项好食的事，你需阻碍互千万人，至大权能的上帝，万军的妖花是伊的名。即时咱三甲内面圣诗第35首，我心实在懊恼，请听传授。我是上帝，全能的创造天地主宰。我是耶稣基督，上帝独生子。咱主伊对圣神交代，对十九玛利亚出世，伊温柔比来多人来受苦，坚持的心来做无因故，会使对世人中国我情义，打做伊全能的上帝的画面。伊要对遐过来生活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圣父母教我的，圣道的上头，做写的，肉体给我，永远的画面。阿门。谢谢。这是咱来体验文字背，我来体请兄弟来。邀我，你已经感谢我，罚我。我体你，我感谢你拢在。你对唔知我的头，我对你前，你拢详细知。我一切所行的，你也清知。我是所讲的，你有一句唔知。你伫我的前后有我。超出我的经验。即款的知识奇妙，我袂袂切度。尽管我袂晓。我要去倒落闪避人世。我若上天，伊也伫遐。
讲黑暗要加看我，我是你的背最暗暝，就黑暗也袂话加看我，互你无看见。黑暗暝亲像你是发光，黑暗甲面天马拢是天。上帝啊，你的意思对我极其宝贵。我若要胜伊比海沙较多。上帝啊，求你感谢我，知我的心思。看我有啥物歹所行无？这是咱三角来祈祷。天父上帝，阮感谢你，阮搁一届来到你的面前，来问你，来求你加添阮的信心，互阮愿意来到你的面前，也互阮家己，使阮会当活出你所爱的生命来。做时，准阮拢活伫家己的生命内，互阮家己有法度活出圣洁的生命来。但是阮知，阮内面有你圣神的帮助，会当互阮靠着圣神来得胜，白啊，搁一届来安转阮的生命，互阮伫这末世的时期内，会当来荣耀你的名，来成做这世间的光。因为阮知，伫你无恶情的事，就算是已经会散落，嘛会因为你的手内得到一个后生的盼望。主啊，伫你无恶情的事，包括你来相信，将来有一天，你要转来带阮甲你同做伙，何等的荣耀，何等的盼望！哈利路亚，哈利路亚！主，阮安尼祈祷，拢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来祈。阿门。这是咱来讲谈上帝话，记载伫创世记18章第9节到15节，第约翰二本第15页，和合本第17页。因甲伊讲，伊的某撒拉伫倒落，伊讲伊某未来。因中间一个讲到期，我顶较要搁来伊遮，伊的某撒拉要生一个囝，撒拉伫后面的某边门口在听。阿伯拉罕甲撒拉二号已经老，撒拉的路径已经煞，撒拉心内笑讲：我已经衰老，我的主也老啦，兼又感觉有即号的欢喜。亚华对阿伯拉罕讲：撒拉为啥呼笑？讲我已经老，古真会生囝吗？兼亚华有做未来的孙吗？到期明年即时，我要搁来你遮，撒拉要生一个囝。撒拉囝毋认讲，我无笑。伊人讲无影，你实在有笑。但是咱请百学士班，我的上帝，我的君王，但是煞咱请同学生这倒。我
安。平安。从中春季议会时，总书指定我，今日来代表中会来传播奉献主任来咱的教会来请安保，因为你也知影，今仔日是我毕业的讲道啦。因为我3月初6，我70，袂使超过70，所以伊废物利用，这个最后一届的讲道，我永远来记住，我是咱教会，所以感谢上帝，我伫上中有使33年的时间。总是我一生做到遮有11年，真是回过头来，咱讲是满满的回忆。今仔日是咱的大专纪念主任，就是我咱就师议会中间一定特别为遮个代志来代祷。咱关心这大专事工的重要性，而我来长期的进程，我就是关注大专有啥新定心伊个工作，所以我感觉讲这个工作是非常的到底。为什么我会安尼讲？当初我伫台北的学生中心所照顾在台大学生是到即马是影响这关注这整个社会在真要紧的一步，就是迄个迄阵目前迄个原住民的主委也是迄个时阵，我伫学生中心的时。伊带着我照顾的学生，有足侪立委也是伫迄个时阵遐做伙，所以你就想讲，遮会受好的教育的人，伊会影响着即个整个的社会。当然，佫较要紧的，毋是讲看着伊安怎来影响着即个世界。咱的社会，佫较要紧的，应该是爱有好的信仰，因为伊有好的信仰的时阵，伊影响着毋是干那社会，也影响着咱的教会发展。所以我足不茫讲，咱的青年人，特别是遮个有好的教育，即个当伫咱的中间。引出咱的教会，加是咱这个教会的中坚分子来带领咱以后教会的发展。只是咧，有看到陈牧师嘛是伫咱的后壁啦，可以拍一个，看到陈牧师。所以我感觉讲，这个大专艺术家是上了解，所以我伫遮毋是干讲爱恁来互骗。关心，因为咱艺术家的推动是一定爱有经济，这是足实在的代志。所以另外就是希望你看重咱教会内底遮个特别伫即个读大学遮个人，因为他们会迷失他们的方向，就行业没有关心到因为信用的时阵，很容易在这个大学时代的时阵迷失他的人生。方向以及他们人生的价值，所以我就蛮讲，就着这个大专事工，这个纪念主任的时阵，咱应该认真来思考，咱厝内的这个少年青年人，你是不是看到以后爱离开上帝吗？我想这是咱家己来做一个足大的挑战。咱的囡仔，特别是这个阶段的人。你没有好好的照顾他们的信仰，
他有一天，他跟那个天上永远的主家是分别。我想这个咱做圣经爱去思考的代志，所以我想，我无要讲有关这个代志，就是我感觉讲，恁一定爱看重这个代志，也是我边个讲道，爱甲你讲，爱要求，也是讲我爱真正到最后无会的阶段，讲我最后一句话，爱考虑咱做父母的人，要怎样来关心咱的囝子。来查某囝因信仰，特别是这大专学生过去这，伊进入到社会进前一种价值观，这正确的信仰，是毋是真正看重这代志？我想这是我这大专时间的时阵，我今仔日要甲大家分享的。主题是上帝岂有难成的事？代，讲的是讲上帝甲无做袂到的代志，是讲上帝事实伊拢会当做会到。人爱互人明白伊的方式，可能会真侪是敢若这三种。啊，这就是咱一般会了解，就是讲上帝要互咱来，因为上帝拢是。毋是咱找上帝，咱无可能找着上帝。所以我讲，上帝互人明白伊的方式真侪种。第一就是对上帝所创造的万物，当你看到这万物伊是安怎生存，遐个奇妙的时阵，你袂当否认这个上帝真正高。第二，伊对伫伊所做的神迹、奇事，我想咱常常看迄耶稣，伊咧行神迹，遐个故事，你就知影，伊真正这毋是人会当做到。你通过伊的神迹，你就知影讲这个上帝真正的快乐是遐尼大。第三，上帝是甲人互动的经历的中间。来发现，这位上帝是又真又活的上帝。所以这一般来讲，就是讲，咱人都是伊通过足侪个方式，想要来互人来明白伊啊，总是人都甲伊关掉的。就是伊用很多的方法来找人，都是人拢无要抵伊这代志。你无抵上帝时阵，你是要安怎来？是要来感受到这个上帝快乐、甲奇妙、甲伊的真实的存在。因为人内心甲你关掉了，所以今仔日我用我要毕业的这心态来甲互你来提醒。通过这么卑微的人的一生的中间，上帝透过这个人来我进一步来了解上帝的作为。有一个戴德生辅导者讲起上帝工作通常有三种的现象。第一，咱上帝工作。我们想着无可能的代志，对人来看是无可能的代志，总是上帝是可能的。第二就是困难重重，就是无可能。第三来发觉，本来是无可能，困难重重，结果拢不起来。这个是上帝，这是人袂当做到的代志，都是上帝做到。我有听到牧师咧，已经分享这段圣经章，就是讲到西人，中间有一讲，到明年这个时阵，我必须要倒转到你这个所在，你的太太莎拉要生一个囝，我想这个拢其实这故事真实的故事。上帝因为后壁人爱得到一个囝，
囝，然后我就带阿伯来喊，就问阿伯来喊来出现讲，我要将这个土地来收拾，互你的好意。迄个时阵，伊年纪已经足大，因阿公足大，都是伊有话讲一句话，我要将这个土地来收拾你的好意。啊，这是足奇怪的对话吼，对人来讲嘛，无可能的代志。所以呢，上帝伊带伊到外口，讲你用天顶这个来看，你来算看嘛，天顶的星有偌济，你会算会了？伊讲对讲，你的好意将来就是甲遮个星遐尼济啦。蛮普世，这阿不然讲，这个人是讲，为我遐尼老了，哪有可能会有遐尼济囝呢？上帝对阿不然讲，你的太太撒来，毋通叫撒来，你以后叫伊撒拉啦。我要收拾祝福伊，也要互你来对伊来得到一个囝。哦，这个就是一个。无可能的应允，对人来讲，哪有可能已经是90岁、80几岁的人，哪有可能叫个月当生囝呢？咱来看，什么叫做应允？伊了无是讲承诺，还是要好势啦？哦，这挺简单，咱了解就是承诺，就是上帝承诺阿伯拉罕会有安尼。天上的星星，咱了无会。当时咱了解上帝的应允，是爱到伫成就，通常爱经历一个过程。这个过程就是爱听候，这过程就是真也咧等，坐咧等，一个漫长的时间，也要来听候。都有一种的东西，咱拢毋知迄个英文，咱也知影讲这英文按有这个过程。因为上帝英文经过，可能会较短，或是较长的时间之后，咱会时常犯一个错误的想法，想要来完全上，但是一直在这个英文是因为时间是上帝的手。总是人拢袂经不起爱等遐尼久啦，所以人拢乱续想要来出手来斗相共，即个上帝应较早出来，结果本末倒置，都那亲像阿伯拉罕闹鬼会出，后来伊念做伊要得到即个囝是对下家共款。后来的伊就是伊斯玛利，后来我想真济，这代志我想咱无时间讲这个故事，那个应该是，敢若用谦卑的心，听候上帝的安怎来成就这个代志。人需要耐心来听候上帝对的时间，所以这重要是要耐心听候。对的时间，当咱亲像上帝，我透过我的父母来应允我，伫故乡要为着我去一当厝，经过30多年了后才实现，这是好佳在我是真心内啦，讲当然我是总是一直讲放伫心内啦。即种的应允，就是我父母伫迄个时阵，我才在20岁迄个时阵，父母我的老爸叫我去投考神学院，因为我是我的兄弟姊妹中间读的校，我是高农毕业，虽说我的三兄嘛是高农毕业，都是我是比较好的，他是。物色仁爱高农不是苗栗高农，好像比较好一点，所以伊就建议我去
学生院啦，我伊将这上优秀的孩子，献落上，总是我老爸母毋知影，我是会当毕业是因为我的体育成绩啊，我的体育成绩。当然，我今日要说我介绍为什么我的体能会比较好。我还是虽然我知道我的成绩，我的成绩是真歹，就是我永远是顺服老爸的话去投考去考试。这就是神学院台湾时期神学院的结果呢，我是以仕途生啊，仕途生的身份入去。什么叫做仕途生啊？那仕途生就是讲，你无达到迄个上低的标准啊，去互你特别有准来读。比如讲，迄年是8科，考8科才800分啊，啊是将迄届最低录取分数是260分度，会当入去。总是我的成绩啊，8科800分，我敢若考120分啊。你就知影，根本就是无可能的代志。可是我嘛奇怪，为什么遐尼低的分数，有会当互我参加迄个面试啊？后来遮个人三不是有一个人代表讲台语，我根本听无台语，袂晓讲台语。啊，然后一个要用英语的问我，搁较傻无咧。敢若迄个足老80几岁的院长老院长，甲我讲，道前问迄个教务处的迄个人讲，负责的教务处的人讲，咱搁3年，咱的学校要庆祝100周年纪念，要请500位宗族的人合咱学校无？安尼，伊讲无啦，啊，所以呢，伊就讲安尼好。我伊读仕途生啊，仕途生的意思就是讲，一年了读1年了后，迄个成绩至少要超过总平均，超过70分，才会当变诚侪正式的学生。迄个时阵啊，毋是我紧张的，是我所有同学拢比我紧张。所以每一届的每一科上课了后，安排一个同学来陪我来读，因为根本就是听无，所以遐个同学拢分配，来个温习才大家相陪。经过1年了，我的总分数毋是真悬，拄好是低标是只70.5分。迄个校长迄个院长，都伫开学典礼时，佫宣布讲，陈金花伊变成那个正式生了，哇，所有学生都拍拖，讲就去安尼变成正式生，都是安尼，我才继续来读我的这神学院。伫生意的中间，我的老爸对我讲，我会为你来起一栋厝。伊讲以后伊会为我准备一栋厝。我听了，我除了毋敢相信有这个可能，因为我的厝内人，迄时阵敢若一个。主要我所有因为我有8个囡仔，迄个时阵敢若大做伙，敢有可能什么时阵要每一个人拢有厝，所以我敢若讲，要讲听更有心来，总是我是这是伊讲的，我就是伊感觉。我这样代志。我伫毕业即个厝有关厝的代志，毕业的进程，我已经将这代志，甲我开始的交往，就是我甲我的
我迄个女朋友是6年级，因为迄个时阵，阮是读6年，6年的下学期，别人来这诱拐我啦，但是属于个啦，就是因为有这个同寝室的人拢有的啦，因为迄个阮太太迄个同寝室有的，阮食饭吼拢爱伫6个啦。逐摆吼，我去食饭的时阵，就看着篮球场，我是台省体育系的。逐班按时咧食饭的时阵，曾经我们少一个人哦，去食饭，做伙去食饭。后来头一届哦，阮食饱了，做伙去散步。散步的时阵哦，行到100公尺，另外4个人拢陆续讲我有代志要先走。剩伊迄个，因特别安排的。第二天嘛是共款，没有走50公尺，佫迄个4个人都走去，知影？后来我就不管他好还是不好，哦，只要我好就好，哦，我先叫我爱太太安尼，因为我为虾米遐尼晚吼，要比较进前，因为我。伫生伊的时阵，都讲我要带原住民啦，哦，不管是倒一种的，只要是原住民就好。我就是因为我家己本身是原住民，所以敢若安尼吼，我毋敢孝顺去爱带白地的某人，是这样的想法。我总是就讲，遐个学生讲都那比较都没有原住民的女孩子进来读啊，所以。安尼来安排，所以后来就变成。可是呢，我从这个消息吼，甲阮的女朋友讲，以后我爸爸妈妈会上到这东西，是，我猜，结婚了后，阮太太定咧用这个来甲我，真的取笑，哦，结婚无处。10周年嘛，20周年啊，30周年也还没有出，啊，我等下很糗，但是真的，当笑话。一直到星期我爸爸应卫星的时候，他还没有房子，真的，要不知道怎么跟他说明这样的事情，这是什么款的应许啊？我们还期待这样的应许吗？在人看来是不可能会实现的代志，真的，我们只能说放弃了。怪怪的，咱信心软弱。但是我相信，那个他一上帝爱阮讲出一句话是我相信上帝，因为伊是将这个囡仔献互上帝。父母伊过身达年了后，我的老母，就是三不是伊的教规阮厝内的人来做工练，佫伫迄个时阵来讲一寡厝内的代志。迄个时阵伊强调共款的，阮爸母的死的前后的进程半年，特别是迄个半年，伊拢讲咧叫三不是叫孩子。到他身边说：“恁绝对袂使离开这信仰，我会当互你呢，伫第二天我们给你们的，我们就是单纯的信仰。我们有看到爸爸妈妈依照是什么款的？爸爸特别是爸爸特别死酒，啉酒特别死哦，35岁时阵，一直在啉酒。”甚至是酒精中毒，我的了解，就2年时间，总是这个信心的溃烂，临到这个人身上，上帝改变，伊嘛愿意来顺服上帝。后来阮爸爸真侪阮祖宗的投资于牧者，对于伊的有这个信用了，一直到。后来，本来要37岁就死人，以后活到82岁，
会。所以咱就知影讲，你一直强调讲，你看，你像第35岁进前，你所了解的这个父亲是什么？啊来信耶稣了后，表明的信仰，我会当互你的是啥个？所以我一直受到这种真大的这个影响。虽然常讲人，你看我的相片，就是我就是遮我小捌经过下啊，都冬天好冷，都流出一下，哦，但是没办法，就是送中的，就是过这种习惯。后来因为妈妈的身体，迄个时阵就妈妈讲，伊想着讲，爸爸伫开会中间，妈妈就讲，以早爸爸伊应允爱情法，爱有厝，伊一直挂在心上。因为迄个时阵，我妈妈身体伊的心情愈嘛愈来愈，因为86岁，身体不好。所以就讲，伊足不嘛会当过往的进程，会当来实现阮后恁老爸所应允的清华一讲一件。后来，阮的兄弟姊妹都用力处理用钱出钱，但主要是迄个材料我出，伊摕我去，我妈妈伫伊个后壁迄边，就是我妈妈咧监工。我想这个都是真无彩，这个厝去到70%以上，你要完成是为啥？都是你一定完成因对我的这个应允，而且这是我发的批了。我相信上帝是我。父母的启示甲应允，也因为恁将我奉献这传到遮的这种即是看重遮的事，来应允来实现这个心愿，这是咱了解恁的心愿。这是何等大的信心的考验！因为遐尼孤单的了为亲像。咱就念做无可能的代志。我想对阮来讲，即种的应允一定是无可能的代志。总是上帝伊的时间，咱有时人会软弱的时，迄个时间点，咱念做这代志是应该早就来实现。但是我们回过头来看清楚，那是40年前，上我的兄弟、我的父母起一栋厝，应该是随随便便的一个房子，可能到即马都已经太低了，但是即马就是非常水哦，而且这是对后面看到的，那个从后面看到的一个景象。这是去了后，这是去了后，这厝真水，香蕉头起，而且伊的背后就是这个，伊的房间那时候是盖6间套房，现在是因为加入民宿所以11间套房。对这个来讲，如果是合乎上帝的旨意，上帝必替咱来寻求。虽然看起来是反正无可能，也被太太甚至我家己本身，爸爸讲过的话是笑话。但是呢，若是上帝的心意，一定会完成这样的事情，而让我们觉得羞愧，因为我们实在是太有限。他是咧，我是去修身，我是比较高。
第二话只有男子是我，只要咱会当相信，唯一会当去替咱来完成迄个无可能的代志。不然的话，我们就跟亚伯拉罕跟撒拉一样，我们会阻挡上帝他本来在我们身上的奇妙的作为。这是人的关照，因为上帝真正是没有难成的事。唯一阻挡上帝做到上帝，就是因为你对这个上帝无相信。你无相信，你会亏他，你拒绝上帝伫咱的身躯的计划，总是对伫遐个相信你的人，要花没有难成的事。咱会当对我本身有问，因为咱是阮上帝，咱用咱的想法、咱的计划去想的时阵，无可能看见。总是上帝一直来讲，相信对不起他。上帝两不难成的事，在以个人的经历来说，好像我跟我去原住民，原住民而且是在中央山脉阿里山的附近，所以我有时候一山的时候在室外当兵，那高中当兵之前的是夜练，因为国小不识字。真的是不识字，也因为不识字，不会讲华语，那个时候又不能禁止讲方言，每次都讲方言，就同学就密报说陈立芳讲方言，就开始跑操场，人家叫我讲都我都比操场早，害得我那个体能非常好，然后读高中的时候体能都是26个7大功，都是安尼这比样的。所以，我上帝的意思啦，真的。后来我去美国的时阵，我较少话啊。我伫美国本来我就是会晓读册的人，那讲英文，我就是讲迄个时阵，迄个中国的传道干事罗荣安，伊来后礼拜要考试。就英文考出国奖学金的考试，你要考试，你会使考试哦，去看嘛。伊就讲试，伊无知影我会听到啊，讲伊就袂晓讲英语，总是阮太太讲，迄个时阵也是女朋友，就是讲你比较去考看看。知道说以后是要怎么准备，到底是怎么考安尼啦，我就真起来去讲，都是阮太太，因为伊是那个大学时就是外文系，伊写迄个英语吼，我都背啊，小可然后针对迄个题目安尼来修改，修改。这个成绩出来的时阵，阮有一个教授是。伊教我的新的陈家师，伊将我的成绩当掉，伊嘛参加迄个委员会，伊要完成迄个英国的博士，伊要需要这种。我就做后来迄个成绩下来的时阵，来修改。有了这作文，个面试了，但是大部分都是谴责题，因为他们讲上帝的第三只手，我就去奇妙，所以我就说上帝都是上帝的意思，根本无业主给的。后来我的人生路是感官的，没有资格在那个位置上面，但是他就给你开了，为你开这个路，是这样子。所以后来讲起来，我拿到第1名了。我迄个把我当掉的老师考背起身，后来我就是依照最后你没有完成，那个不是，因为
因为迄种啊，伊是一年啊。后来我就想讲，我本来完全袂晓讲语语啊，去遐一年就笑死了。我就是在考虑，是不是可以有一个学位，但是学位要3年，都是从啊第4年1年来的，所以我都是想办法怎么去完成这3年，因为成绩又不好，他怎么拿到奖学金？后来就勉强就是我把1年的那个费用想尽办法用质养，最好几年还去拍钢琴回去，省吃俭用。按照省吃俭用也是很困难呐、可是所以后来逐工就是我的伙食就是米也是面还买菜而已不敢买肉嘛。没办法，为了要达成目标，后来上帝引领我，后来参加一个台湾的做匹兹堡的演说场，一个礼拜天参加那个台湾人的聚会，傍晚的时阵回车要转来，我头前小可伊个路啊走出来。因为路啊走出来时，阮头前车内面一刹车就弄到迄个路啊的头，看到迄个路啊摇摇晃晃下去，迄个车就走，看伊个车，野外嘛，无啥车有去坐迄个足大只的路啊，一个人干来给你，讲到那个创。碰车厢，来200多公斤，去里面来丢。我暗时我一个人我就讲上帝早就甲我训练了，我10几岁做兵进前拢已经是做中央上尉，我解剖这个动物就来行的啦。所以一个暗时我去迄个肉一块一，因为我知影讲迄个鹿仔的肉你看久会足甜所以你一定要先小袋小袋。几百块啊，迄个住深5层楼，走地下室，要3、5层楼的那个厨房，冰箱的冰库塞满肉的。后来加2米的那个，有了是按照伊个煮面也是煮饭但是那个鹿仔肉是煮1个礼拜份，大概烤一个，然后再放跟面，哇，够赞，够好食。会当讲咱迄2年的体力是上过时代的时间，所以上帝都是用一种方式，你知影你会处理好。另外，以汉人主导的社会环境中，经常会当做终极会当生存遐尼久呢。你想看嘛？咱即摆新老马街甲目前无完全的遗忘呢，所以你敢若知影讲我会当去，真困难的代志。我会当做主任，遐尼久这是也是无可能，总是到即摆拢伊咱的目前。到伫今仔日，理性上来看，一切拢无可能，种事实拢伫咱的当前，因为在神没有难成的事。只要你能相信伊正确的时间你上适当的时阵，你上需要的时阵，上帝一定会把你来帮助你，为来度过你的困难。师父尊说，假如你一直为某一件事情祷告，却迟迟没有允许，不要对神怀疑，不要怀疑，因为那个时间到问题，因为那是因为上帝对你有特别的美意跟他的安排，对咱的信息，对吧？那是对比较消极态度来看，就会2件你暂时是因为无可能性的，跟他亲像别人跟莎拉
的心态，以为自己看得到，那可以风球啦，我也许可是上帝不是这样，他就会在对的时间，他需要咩时阵，就会寻求这样的代志。当小学看到环境艰难，就讲太小小心哦，这种的太严头去对咱的身体认定讲无可能，就是啦，就是啦，这种事。这也是3章5到6节的讲，你要专心仰赖耶和华，不可依赖自己的聪明。你的一切所行的事项，你明爱心定依赖，一定用你的方式来做你的一件事。听啊，不是在那接地下在等，什么都不做，在那里时候尽管请，而是要放下自己。你就在那里让上帝用谦卑的心到上帝面前寻求他的心意。你就在那边用谦卑，你对了，请相信他一定用他的方法，你去配合他的他指引你的人生道路。我小时候我有梦到做领导，因为他大管他自己那个教会，我用竹子做的。马祖做的教会，哇，要做什么意思？因为我上我咧拍书的时阵，我咧想困的是上帝爱我做老师嘛。就是迄个时阵是讲办公室啊，弄到办公室，我无办公室，因为我在想说，这就是我是爱做某个主席，这个职位，我在想，为什么这个其实我的梦很少，但是这个梦印象让我很深刻。这2个梦，对啦。我在台省读册时阵，就是伫寒暑假去原住民的部落来巡回学习嘛。其中到伫天教会有一个有些人一条信心感动来讲方言，讲方言就是神的带领来对我讲，讲你是我所听囡仔，伊讲我是你所听囡仔，就是伊将来我会出国读册，年老的时阵，你会出去国内外啦，就是因为第一个我想这上帝的代志，我无法度回应。这是上帝，我觉得我不配的。第二个出国读书我也出。第三一定会写，因为我查某囝伫美国，一直伫遐生活结婚，所以我想应该是退休了唔走。我想这拢甲以前所讲的没有，我想上帝都神抓朋友抓住什么意识。上帝岂有难成的事？我想这是咱多少年头的，我想这个话也是上帝对你讲，也了解这种应允，幸好上帝的时间有列出的脚步来上，你必定会经历神的信实和应许都拿进去。我的上帝。伫我的生命安怎引传我，这个人生，我回过头来看到他真正的又真又有上帝。我是这么软弱的人，他能家的人，总是我永远尽量来顺服你的引传，来回过头来看见，他真的是又真又有上帝。今天是大专纪念主日，你是不是也希望你的孩子也能够经历到这种奇妙的作为必定的成就？我想这是我同款为请主，我感谢你的恩典，因为你永远了有做的事，你找我。都是我是有地
你会用车。我家己看到世界奇花，迄个好像要满足我的这个世界，但是很精彩，伊个拢是讲是主观的想法。我真正来找定位，向你来找定位。我相信，如果有一种心态来做教你的旨意来行，你就会为阮一般，伫你感觉是挑的时间来成就你美妙的作为。我认为手，如果看见即种的代志，会记录办。帮助咱做父母来提起咱对你的心，因为只有伫你的内面，阮才会真正平安喜乐来去过人生，甚至是家己永远做伙即种的对象，阮能祷过耶稣的名。这是咱来吟会用的诗，以献诗对341首，上帝是我一切望，请起立唱
你是阮头的兄弟，也头白白兄弟，虽然无大家有钱，我的感恩万所有。老师听这个平安。第1个月来先来看今仔日的经句，记载伫创世记第17章第7节。咱用台语较二版来读吧，请。我要甲你以你的大大的福气，顺利完了，最永远的用，谢谢你甲你的福气的上帝。我甲你以你的大大的福气，顺利完了，最永远的用，谢谢你甲你的福气的上帝。刚才注意到这咱历代的上帝。礼拜的红山请感动的你，咱来看，咱来玩吗？到红有时间的练习，拜六红开始听电影，甲这场团体的组分，嘛有伊们太会讲做甲顶拜饭的练习。啊，今有愈较上面的一块，假设讲伫今仔日是中中大专暑假方面主任，由将伊的义务部主任来先发布书前来先按甲报告，来请囝仔关心大个甲方面。下做是3月15是妇女时间毕业主任。所有的顶摆事务由本会的妇女团体姊妹担任，但由主书养有对伊来的地位较服善，为后尾了解中即个甲小会。第3，伫当听见营伫3月7日的下暗6点开始上课，有报名的小朋友准时参加。第4，伫111年的第1学期的奖学金申请开始到3月8日止，会请咱摕成绩单的影本甲成绩单的申请单，用咱的奖金开完回来就去申请，申请单会当用咱的政务师来索取。结果小会工作，这落帮教会因为教会漏水严重，需要解决，因防水修缮的跟工程需要23万。咱有法去别个来完成，对1月到2月份，目前工程已经完工，3月初需要付工程款，并且咱最终有人的教会来奉献。第3，本会牧师甲长老要伫3月初1会早起8点半出发，前往圣罗邦教会关怀因的修理线的行程。第7，中中妇女部伫3月7日，要举行世界公道日的联合礼拜，地点伫合本教会，即个是为着咱的台湾来祈祷。有报名的，听说会伫12月5点50分咧，12点50咧出发。结果，但即摆牧师真平配会到阮礼拜伫3月7日，要离将伊的大概为国际会议厅原主事务。直到中华礼拜4行70周年的联合纪念礼拜，要免费看咱的热线片2万块15分，互咱搁较深伫礼拜的时间，搁请来思考咱基督徒的社会责任，甲苦难中安怎活出信心不盲听人的坚定的信仰。3月7日。3月7日的下午，要伫南台湾医疗教会来做鼓励，将欢迎大家来参加。伫报名完有解说。第3，是乐市场开始无
是物件吼，搬员搬出来，所以会当用的二手也是全新的物品，将你先去回来互咱的总务师收的挂一个义卖，所有的款项要拢交互记录保留。咱来看改革的时间，请问着罗岗地区的福建转化改革也是主将管理罗岗地区。第二，请问着说着方的教会的中方宣告改革的方面。第三，有着身体健安的家姐来改革，有医疗、万一节、做完厅、地方节、运动厅、卫生厅、旅游节、餐饮厅、银行节、医保节、房厅、县立厅、规划节、茉莉公司、财务节、社团节、小孩节、立正、早子针、这一个。会结果就听咱家己来看，咱就处理家应对家来进行一下。我做一下补充吼，咱今仔真欢喜吼，陪迄个单亲个牧师吼，经过一生吼，咱真欢喜吼。牧师伫顶一摆的讲道，我讲过一个囡仔的代志，咱大家记无？有一个囡仔，伊细汉时是住伫教会的隔壁，伊会记讲每一工，伊拢透早，拢掠扫帚咧扫涂骹。伊嘛毋知为着啥物，毋过咱知影，这是一种福师。可是因为即个福师，互伊一世人永远袂记即个福师，嘛是一个祝福。吼，即个囡仔，咱拢知影啥吼？我顶摆讲道讲过。即个囡仔就是咱的单亲牧师，吼，因为伊即个代志对我鼓励足大，我就是讲道时用即个做过的，就是要甲大家鼓励。不管你是啥物，做啥物货，只要是做好师，相信主拢会祝福伊的一世人。今仔日单亲牧师来遮，我相信这嘛是咱的一个足大福气，吼。伊头拄也甲恁讲过，即场礼拜是伊牧会的上尾一场礼拜，也是伫咱的鹿港教会。咱要做啥物嘛？请咱做大家徛起来，咱做伙开喙，咱带来咱的祝福，咱带来咱的祈祷，为着咱像我牧师，感谢你。几10年来的服侍，这嘛是我今仔特别要邀请当先陈清华牧师来甲咱鹿港教会，要互咱鹿港教会的祝福，来祝福伊，请咱开喙，你若愿意举手起来，来祝福，咱来感谢咱的陈清华牧师，请咱开喙。哈利路亚！主，阮感谢学了你的名，主你的旨意关过阮的旨意，你的道路毋是阮的道路。阮看见你伫单亲发牧师伊一生的景调，以及造就的过程的当中，互我看见，你实在是搁真搁活的主，也是治疗的主，也是为人开道路的主。主啊，所以阮就伫即个中间看着真好的模范。我无要为着阮头前的道路，家己伫遐咧胡白主意，乃是愿意谦卑来顺服主。愿主你继续带领。但牧师伊伫退休了后，继续服侍。主啊，因为诚侪牧师虽然退休，总是服侍主是一世人的代志。愿你的圣神甲伊同在，阮也感谢你，借着伊伫今仔日对阮所有人、所有即款的勉励同齐，伫行天路的顶面，也互阮知，上帝你的应允绝对袂空空。
你对阮每一个人所有的意思以及因传，也绝对毋是空空。你继续要带领阮伫遮耐心听候，阮也用期待欢喜的心，在主你的确听你的旨意，伫阮的教会，伫阮所住的即个所在，以及阮的国家，感谢主，你伫阮的中间所要做的一切的事，也互阮看见，真正满满伫陈清发牧师的心上，但伊也要尽力退休的进程。阮献上对伊满满的祝福，愿上帝你祝福伫伊甲恁老师的身上，以及伊的囝儿每一个人伫家庭内底有主你的带领，安尼祈祷奉靠耶稣基督的名，阿门。请坐。这是咱来用上言第507首《阳光威胜的上帝》，请起立第10首《有诗煞》，请甲老师祝祷。阳光威胜的上帝，阳光显也是心上为你美，在你内，在你内，充满了阳光的内，无穷无尽。阿门，阿门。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信心上帝的营造，以及信心的帮助，我每一个人会当更加体会到，你是又真又活的上帝，也让我们再次体会到，我们在软弱的当中，你仍然陪伴我们，寻找我们。愿你甲遮个有关教会，阮的兄弟姊妹，你的家孙，永远是甲平安，因为你看到阮的生命。你也用信心的气力，互我改变阮的价值观，互我看其实是真正互阮利益的代志。阮所看到的，时常是伫即个世界的面前，总是迄个永远活的生命，就是伊家己的维护。希望阮正人姊妹会当以信心、感动的面顺从你的旨意，阮看重你的维护，才是阮生命的力量。用这个维护来帮助引带阮前生的路。阮安尼祈祷，奉耶稣基督的名。阿门。
量就好。